费城小型飞机坠毁，造成多人伤亡。1月31日，周五晚间，一架小型飞机在美国宾夕法尼亚州费城东北部发生坠毁事故，引发多处火灾，造成多人伤亡。这一悲剧性事故发生在华盛顿特区。刚刚发生的一起空难之后，该事故造成67人死亡。事故发生在 Cottman Avenue 与 Roosevelt Boulevard 交汇处，现场浓烟滚滚，火光冲天，多个建筑物和车辆遭受严重损毁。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透露，涉事飞机为一架 Learjet 55喷气式飞机，当时正执行医疗任务，从费城东北机场起飞，计划飞往密苏里州的 Springfield Branson 国家机场。机上共有6人，包括2名机组人员和4名乘客。不幸的是，机上6人全部遇难。飞机撞击地面后发生剧烈爆炸，导致附近多栋建筑起火，并波及周围停放的车辆。费城消防局和警察局紧急赶赴现场，展开灭火和搜救行动。费城市应急管理办公室迅速发布重大事故警报，封锁了 Roosevelt Mall 附近的道路，以确保救援顺利进行。目击者描述称，当时天空突然出现一道火光，接着便是巨大的爆炸声，火焰瞬间吞噬了街区。目前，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已介入调查，重点关注事故原因，包括天气状况、飞行员操作、飞机机械故障等因素。宾夕法尼亚州州长乔什·夏皮罗表示，州政府将全力支持救援工作，并向遇难者家属表示深切哀悼。此次费城坠机事故令人痛心，愿逝者安息，伤者早日康复。我们将持续关注事件最新进展，并为大家带来最新消息。感谢您观看本视频。本视频由雨晴北美资讯站编辑发布。关注我们，获取更多北美生活与财务管理资讯。欢迎与雨晴贷款公司疑难贷款专家陈雨晴联系，免费咨询贷款业务30190668889。本视频由雨晴贷款独家赞助。雨晴贷款专注各种商业及住宅贷款，咨询电话30190668889。